官配文周记，我现在在 Krakow 的一个城堡上，然后我今天要谈的话题是聂树斌案。有些人会问，哎，你怎么跑到这个 Krakow 去谈一个中国的案件？它两个有联系吗？啊，一个是中国的司法的一个很大的典型案件，一个是一个小镇，当然有联系。因为距离这个 Krakow 不远呢，有一个非常著名的地点叫奥斯维辛，奥斯维辛集中营。奥斯维辛集中营大家都很清楚嘛，那就是纳粹德国屠杀犹太人的一个非常著名的一个集中营。那么为什么纳粹会去屠杀人呢？为什么这些犹太人就甘心受死呢？很简单，这是一种主义，一种思潮。我在我的微博你好官配文当中呢也写了一段评论，我大意是说，不管什么主义，不管什么理想，只要人对于这种乌托邦的追求啊不放弃，终有一天会出现很大的恶果，而这个恶果是人类自己来吃。不管你是所谓种族的纯净理论，也就是希特勒的这种所谓要一家独大的这种种族学说，或者是所谓的马克思列宁式的这种阶级纯净论，我们要消灭资产阶级，建立一个真正由无产阶级所共享的这么一个共产主义社会，这是讲要的阶级纯净，或者说是这种民主。当然我说的民主是蠢人民族，蠢人民族很大的一个恶果就是你会把一些像希特勒这样的人，或者像一些暴君或者一些残暴的邪恶人士选举上台。因为蠢人有的时候他会被一些政治力量所左右，会被一些经济力量所左右，那么这是一种可怕的后果。反说回来，聂树斌案，简单说一下什么叫聂树斌案。九几年的时候呢，有一个小伙子啊被判杀人，强奸杀人。为什么会有这种结果呢？因为当时啊发现了一些尸体，然后这个是个女尸，是被奸杀的。结果就是什么呢？这个上头下命令要限期破案，这是非常关键的。因为你如果不能限期破案，你可能会有乌纱帽的问题啊，你可能会无法升迁呐、啊，等等等等。那么为了限期破案，最终他们找到了一个嫌疑人，叫聂树斌。这个事情算了结了，这小伙子很快就被枪杀掉了。后来呢，有一个另一个罪犯又被抓住了，然后他说这个人是奸杀了两个人，这个人说没有啊，我奸杀了三个人呢、啊，还有一个你给算上，那是我干的。后来一查，那个被干掉的就是聂树斌，那个案件法院慌了，说那个案子已经定了。然后据说啊，枪枪三人行，我说话一般都是有根据的。枪枪三人行里的一个这个请来的嘉宾，他说那个人啊，就是那个杀三个人那个人，被一些民警也好，或者被一些执法这个官员也好，强行的让他承认，说你就杀了两个，不是三个，然后对他进行动刑。那个人也真是硬骨头啊，就说我就是三个嘛，杀了三个就是三个。多了我也不承认，少了我也不承认，这骨头还挺硬。这个案子呢一拖就是十几年，始终没有平反。那么据说是在今年年初，2016年的年初的时候呢被平反了，聂树斌终于是冤案得雪。很多网友就这个事情进行评论呢，说这是中国司法的胜利，这是什么这个聂树斌母亲为儿子奔走这么多年的胜利，真是胜利吗？大家可以好好细思一下。